左脚。
基督先不要锁止，锁止你没有力量去控制你的身体，即便是跳动摇晃都是一回事。
当你把手抬平，你的肩胛骨如果没有内收，肩带没有下压，你的肩颈就会感觉到非常僵硬。稍微注意右脚的拉伸，注意右脚膝盖位置。Yeah.
你每一个动作的 threshold 是什么，所以一开始你就要好好去调整自己的位置。任何一个动作，你的身体的位置不对，都有可能对你造成的伤害，而不是好处。我们再次讲，双脚打开，中间的距离是一只腿的长度，所以你用目测你的腿到底有多长，你可以用你的眼睛看出来。这第一个点，第二个点，当你的脚尖向外打开的时候，要打开多开的角度，你要自己感觉到稳定。你没有打开到去跌倒，所以脚步自己疼。第三点，膝盖弯曲跟脚跟同方向，我在说地板下沉，不可以敲屁股，也不可以脚跟。这时候你的膝盖不可以超过脚尖。如果你的膝盖超过脚尖，再将你的两只腿可以抬起，好，慢慢拉起来。如果你的膝盖离你的脚跟很远，代表距离可能太远了，你的大腿会非常的累。好，慢慢的呼吸。手托往事的思绪驼背，虽然你的位置下沉，膝盖打开，慢，准备加速。
虽然那个工作你会感觉到你的心跳会提升，所以即便是你在今天的工作对你是刺激，如果你完全的投入，其实会有点效果。我们深呼吸，吸气收上，再深呼吸。
Thank you.